英日签署防御协议，日本正在变成对抗中国的亚洲乌克兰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福田少。近日，英国与日本签署了一项具有历史意义的防务协议，详细说明了双方对印太地区安全的坚定承诺。新协议允许英国的武装部队部署到日本，这两个伙伴国希望在整个地区应对中国的威胁。可以说，这是日本在加速走向中国对立面的表现。如果你认为日本刚刚开始引进域外军事力量对抗中国，那可就错了。日本早就开始了同样的行动，除了将自己与驻日美军捆绑在一起以外，他还积极拉拢澳大利亚、印度等国，与之结成军事联盟，完全是想把自己变成中国身边的乌克兰的架势。乌克兰危机的爆发，从根本上说是西方推动北约东扩，利用乌克兰去制衡俄罗斯的结果。而日本不但是美国在东北亚遏制中国的战略支柱，而且呢，正在变成西方国家在中国周边军事集结的中心。可以说，其向中国示威的信号非常强烈。其实，也不是所有的西方国家都想要将军力逼近中国，而是日本主动为之。早在2017年，日本就与德国签署了防卫装备品与技术转移协定。2021年3月，两国又签署了情报保护协定。日本还与美国、英国、澳大利亚等9个国家签订了情报协定。2022年1月，日本和澳大利亚签署了防务领域的互惠准入协定，以简化对方军事力量进入本国领土，依托本国军事设施开展行动所需要的入境和通关手续。所以，日本与英国签订的具有历史意义的防务协议，只不过是日本加速军事正常化，甚至是军国化的重要一步。日本试图拉拢更多的欧洲防务合作伙伴，谋求实现其政治军事大国的目标，并将矛头对准中国。作为对抗中国努力的一部分，日本更大的战略是在未来5年内将其国防开支增加1倍，达到43万亿日元。要知道，日本可是2战的战败国，是不允许拥有进攻性武器的。但是他现在恰恰忘记了自己的身份，计划采购包括远程巡航导弹在内的攻击性武器，还打算通过一项允许先发制人攻击敌方基地的法律。这些都可能是其所谓应对台海危机的一部分。日本与英国签订防务协议，还有另外一个原因，与两国准备共同开发下一代战斗机有关。日本、英国和意大利计划将英国的暴风雨和日本的 FX 战斗机项目合并在一起，独立于美国之外，研发一款5代机。按照计划，新机将于2035年首飞。我们还需要关注日本与英国签订防御协议的后果。这意味着奥库斯成员，就是美国、英国、澳大利亚3国的军队，未来可能会直接在日本聚会。此种影响完全符合美国塑造中国周边战略安全环境的需要。东北亚就算没有北约，实际上也正在形成由美英澳日组成的一个小北约。日本就像是东北亚的乌克兰。那么现在的问题是，中国如何看待日本正在成为军事对抗中国的桥头堡这件事呢？首先，中国经济崛起之后，给日本带来的不安全感正在冲击着日本政坛，其右翼分子和反华政客最终将引导日本走上军事对抗中国的道路。日本的经济发展前景黯淡，但却举债打造进攻性军事力量，这成了岸田文雄政府转移社会矛盾的一个办法，在短期内会引发一场中日之间的军备竞赛。所以不管我们愿意不愿意，日本已经走上了所谓的国家正常化，实质是军国化的道路。而且呢，要引入域外军事力量，共同遏制中国。其次，除了美日军事同盟之外，日本与英、澳、法、德等国的防务合作只具有象征性的意义。
因为这些国家的军队在中国面前根本就不足为惧。第三，日本正在逐渐成为西方国家遏制中国的支柱。台湾有事就等于日本有事的思想已经变成了日本右翼政客的共识。这些军国主义分子很可能在危机到来时殊死一搏，就像历史上赌国运时的做法一样，铤而走险，挑起事端。总体而言，英日签署防御协定意味着日本在重新武装的道路上更进了一步，且主动引入域外军事力量来对抗中国。日本人在军事战略上的焦虑，最终有可能会引发军事冒险，这是我们必须高度警惕的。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